身边的痛楚并非你的错，但是被迫体贴的手机桌面口袋装满了幸运，用手机看了封印的爱情。曹格前晚在亚洲国际博览馆举行以香港为首站的世界巡回演唱会，他整晚一时唱到嗨爆，一时又感触落泪，演唱会的气氛时悲时喜和。曹格又多次重提去年醉酒打人的事件，他希望给到年轻人一个知错能改的榜样。曹格的演唱会上面，他的好朋友兼同事周丽淇，还有香港足球先生陈少琪都有到场打戏，他还请来周国贤做表演嘉宾。曹格之后还带唱新歌《爷爷》和《丑角》，又一时感触落泪。演唱会的气氛呢，充满着悲和喜。曹格多次重提去年醉酒打人的事件，他说那件事令到他完成了去年香港首个歌唱之后，差点不可以回来香港演出。后来他还下定决心要为事业再次站起身，也都很感激歌迷对他的包容。曹格虽然已经戒酒近10个月，但前晚为了庆祝演出成功，在完show之后祝酒的时候还再次拿起酒杯，一喝就喝了半杯威士忌。始终都不是酒精的问题，是我自己心理的问题。现在我觉得真的很多人爱我，真的锡我，所以我觉得真的值得值得 day day。